大家好，我是泰森。今天老头子没空来，我来看一下在别墅里面看有没有什么好货。走，我看到了，呀，一只青蟹，哇，一下子它连个裙子都拉起来了。哇，还把那绳子下面绳子都夹得紧紧的，还不肯放，这样子用力拉了，它的脚都会掉了。还是放下，夹着都不肯放。哇，你看，哇，这么黑，它那个过冬的时候躲在那泥巴里面，那泥土里面，你看这么黑。先放起来，这个没有，就有金金螺，还有几个小虾米。我还是看一下有没有卧的。没有放，不要，也是小小的。看到刚才有那小鱼小虾的是。会动，这边会动，原来是在这边，有阴影呢，是石头蟹还是青蟹？是青蟹，那脚都洗干净了，它还躲在泥巴里面。不肯起来，没有，又一个没有，哎，现在看这个，这一栋砖鱼，看有没有。看这座庄园这么大，人都不在家，都跑哪里去了？走，下一个去看一下。这里有一个蛋，不知道是不是好的。好像被什么蟹给它拉这边来，哇，是卵壳的，是卵壳的，看，那这壳还没硬，它都伸出来了，拿回去。没有没有，划了几下都没有。什么东西会划的？哇，那刚才这石头砸上面，它又给它把它砸伤了。叫的，一个大叫，这可能是打架了，打掉了。等一下换。没有没有，水这么清，哦，就是老虎蟹。看一下有没有卧的，没有没有。没有，到这座别墅最后了，就收了三只青蟹，还有一个蛋。我这几只都没有摆，我也不倒出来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。